一朝一夕一种情，三言两句说不清，时过境迁人不同，流年似水情意浓。有一种情像玻璃透明，像月光恬静，有一种情像大海宽容，像白云轻松，这是同窗几载的一点，这是青葱岁月的证明，这是世界上最纯最真的感情，同学情。天之涯海之角的距离，看不见摸不到的惦记，我们从毕业的依依不舍到今日的联系稀少，流泪的场景只能从照片中寻求，久违的感情没有在聚会上像素，那段没有勾心斗角没有敷衍利诱的岁月，真的成为我们一生中不可再来的梦。老同学，我们不再年轻，我们多了忧愁，我们当中的很多人都变得大不同，也许你有了资深背景，也许他成了老板精英，也许一些人一无所有，也许有的人仍在奋斗。不管身份如何，资产多厚，一定不要把这份感情忘记，一定不要在谁面前摆着谱，因为曾经我们是那么好的朋友。老同学，这一生遇人无数，社会上鱼龙混杂，酒肉时互相吹捧，餐桌上豪言壮行，那些人没有几个单纯的拿你当朋友，请回过头看一看，请闭上眼想一想，最真最纯的人是不是当年的同窗好友。他们不会阿谀奉承，因为地位相同，他们不会算计利用，因为心无旁骛。老同学，我怀念从前，我很想你们，毕业后联系的时间越来越少，可是期待相聚的心却越来越浓，幻想着餐桌上直呼外号，说笑时喊着大名，不用伪装的辛苦，只管发泄的幸福，一起开怀畅饮，一起举杯欢呼，友谊万岁，感情长流。中秋节到了，致我往昔的同学们，感谢你们与我为伴的那年年月月，致我亲爱的同学们，愿你们一切顺利安好，致我最爱的同学们，愿我们珍惜彼此的情缘，一直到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